兄弟，我又来了不？坐，蓝总，今天怎么这么有空过来？今天啊，啊，被那个老大干掉了。你怎么回事嘛？就是说，我们这个来了一个屌毛，在打乌路线打了一样。跟我打了一样。是啊，全体通宵那晚。就是你宿舍全体通宵是吧？是啊。那这个也跟你被开除没有什么关系啊？是怎么联系上的？有啊，那时候我上班打个税，他就说你做的太慢了，那我说拜托死了，然后就被他干掉了。派头子跟他吵架就干掉了是吧？是啊。这脾气怎么那么暴躁呢？就是我们进厂的话，有时候是人在屋檐下啊，不能不低头啊，退一步，你知道吧？是啊。那你公司结了没有？我记得好像没有我们这边结的。结了。结了是吧？明天什么打算？明天换个开机。开机是吧？能不能做啊？能，我很能吃苦的不？能吃苦是吧？你下次不要再拍桌子了，好吧？但是我绝对不会拍桌子。不要拍桌子是吧？是啊。有点吃亏是吧？是啊。拍个桌子有什么损失啊？没什么损失，就是赚了一个脸面了。赚一个脸面是吧？赚一个脸面够了啊。够了。然后明天就安排那个开机给你好吧？好的。近期的话，好像我有个兄弟在里面的，可以罩着你，啊，可以。好，祝你愉快啊！和尚愉快。